这边写的4800毫安时，但是通过我们实际测试，它其实只有2600到3000的样子。今天收到北京网友的一个包裹，这个戴森的第三方电池，还非常新，是叫这个牌子好像还挺常见的。然后这里写了4800毫安时，对比一下原厂的电池它这个外壳看起来更有光泽然后原厂这边写的是2800毫安时，然后这边写了4800感觉容量要接近翻倍了价格也不贵，然后买到了一个比原厂电池还翻倍的电池容量翻倍的电池。那事实上呢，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这个电池闪蓝灯，然后其实他说是不好用了按开关闪蓝灯，但是没有反应。来看一下原厂电池，这个电池内部肯定是发生了点问题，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好，这个地方的卡扣它也是跟原厂一样没有固定，我们给它防止它弹飞好，目前这个外壳拆下来了看一下它内部的电芯是21700然后这个品牌不是知名品牌如果它是用的像索尼或者是三星或者是其他一些比较好的电芯，哪怕是或者是国产亿伟或者是什么的，它也会好一点这边主电源总正总负它做了一个绝缘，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电压20伏。然后目前这个电池也是充不进电内部可以看到它非常新但是它并不能使用然后使用了一个国产的不知名的电池。拿一个原厂电池过来跟它对比一下原厂电池的话，可以看到电芯它21700确实要比原厂的这个20700大然后原厂的这种 V8 电池是台湾的魔力，然后是 V8S 的话是日本的索尼 C5D， 那个是18650然后简单看一下这个板子板子的话，其实戴森它故意把这个板子做的复杂化它用一个单片机，还用了一个电源管理芯片然后用单片机里面的程序来和电源管理芯片进行配合来控制这个电池。它这个设置呢，其实跟防磨电池其实是有点类似。然后呢，第三方电池仿照它的原理也是这样的设置，然后两个 MOS 管这边是一个 MOS 管，这个两边两个 MOS 管，然后是充电的二极管在这边充电的二极管在这边，然后它也是然后这边电阻电容负责采集用NTC 温控的在这里然后采样电阻放电采样这也是放电采样，其实基本上是原理差不多只不过戴森的原厂它芯片用的都是比较好的芯片。好，这个电池目前不能够正常运行，但是它能够亮灯。我们来检测一下它的电压还是不错的，内阻也没有异常都是4点几接近满电然后内阻呢也是比较低的，12左右那这是不是板子坏了呢？这节电池不正常那看来板子是可能没有损坏，这节电池有问题。那我们先给它这节电池先换了搞到了一节这个电池也是差不多内阻12左右然后电压也差不多。那我们给它更换一下，看看它能不能正常的亮机先拆吧，先把这节电池给拆下来。好，给它拔出来。好，目前这个电池已经给它点焊上了，这是换下来的电池，我们量一下发现它没有电压了没有电压了。然后我们装上去的这个电池量一下4.08其他电池都是4.08，内阻也差不多。然后按一下开关试一下我发现它已经变成3格电了因为这个4.08它差不多就是接近满电了它正常来说应该是2、3个的。然后我们上机试一下刚才我打算一口气把它续航跑完结果这个电池跑了1分钟又出现了故障，它不能跑了。然后看一下这个电压刚才是4.0几对吧，现在是下降到这个3.9几的样子。电池应该是没问题，我测过容量，内阻也还不错。那我感觉这个保护板这种第三方电池的保护板肯定没有原厂的那么皮实耐用，还是要更换成原厂保护板。但是呢，这个原厂保护板它会有锁，就是你随便拆，或者是当这个原厂电芯发生失衡以后它会锁住。那我们用编程器把它这个锁给它刷掉
然后再给它安装上去，这样子的话就变成了一个不锁的永不锁的原厂保护板，给它刷入。好，我们发现这边亮起的灯代表写入成功这上面也写是烧录成功。好，我们把这个烧录器拿一边去，然后这个保护板现在替换掉这个第三方的保护板，只需要把这边剪下来然后呢焊线给它焊上去我本来想把它拿到焊接操作台上操作但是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点，我打算就是全程给它做个录像了，这样的话这期视频可能会有点长。好，我把我的这个电烙铁拿过来了，它是由戴森电池驱动的这个一个很普通的很便宜的一个电烙铁，然后给它拆这块保护板，直接剪断就可以了拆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短路尽量不要用这种金属的撬帮这种塑料的撬帮会好一点，但是你拆多了也问题不大，一样用一样用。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拿下来了我们给它取下来，平整一下这个镊带平整一下这个镊带，这个是总正总负极，所以它会比较粗一点。然后它这个是镊带原厂的保护板是镀铜带然后这些导线我们要给它上锡上锡。然后这种金属的剪刀是绝对不能够碰到电池的，不然一样是看烟花说不定自己的手就去医院了。然后建议大家可以做一下绝缘操作好，把这个保护板给它安装上去NTC 正好这个地方能压上这里，我们给它上一点导热硅脂，它正好是原厂开模的，所以说所有的模具位置都一样我们然后这个时候把它盖上去，先给这个线上面线和焊点上面镀上一层锡。焊的时候也是一样绝对要当心，不能够触碰到这些极片否则的话短路然后建议大家用这种陶瓷的镊子防止它把它搞短路了。好，把这些采集线给它焊接上去。像你用金属镊子的话，这里就很危险这个地方如果搭上了，它就会短路。好，焊接完毕，我们看看能否点亮。这个地方需要上一个磁体它能够正常亮灯了，3格，直接装上去继续进行测试把剩下的时间给跑完。好，计时器刚才已经清过零了我们最终的成绩只要加1分钟就行了。好，目前这个电池已经闪烁蓝灯，就是没电了然后跑了6分钟，然后加上之前跑掉的1分钟，也就是充满电，它是跑7分钟。大家知道这个戴森原厂电池全新的20700魔力也就是这种它全新状态下能跑7分多然后大家应该也用过这个电池。然后目前这个电池的话，它是用了国产，然后保护板也换了，电池也换了它都还没用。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外壳都很新很新像这种国产电池的话，它保护板肯定不如原装的，然后电池的话虽然续航还可以，但它这种国产电池它的特点就是衰减快然后配上一个比较山寨的保护板，它的寿命其实会大打折扣。虽然这边写了4800毫安时，但是通过我们实际测试，它其实只有2600到3000的样子。这个电池现在是可以说是救活了然后大家如果是正好有这么一颗就是买了花大价钱买了一个国产大容量第三方电池，然后呢
又用了没多久就坏了啊，可能它里面的电芯不一定坏，或者是可能坏了1、2节，你可以通过换电芯，然后把它的保护板换成这个去锁的原厂保护板，因为这个保护板是原厂的，但是我通过编程器把它的锁定机制给去除了，以后它不均衡啊，或者说是你给它拆装啊，这个保护板它不会锁住。大家如果是去闲鱼上面买这个保护板的话，你有可能买到是这样子大家注意看这个灯，它按下去的时候会灯交替闪烁，然后放掉的时候会这样子。这个程序呢，其实之前我出视频也已经说过了，是外网上面发布的一个免费程序，大家可以百度搜到，也可以去百度免费下载，就可以解锁自己红灯电池的。就是它其实不是一个解锁给你正常用的程序，而是一个调试版的程序。这个程序你装上去经常充电会异常的红灯或者是你用的时候它会异常的红灯，会导致就是这样一个卡机吧。然后如果是 V6、V7 的话，它是这样子的，它会灯交替闪烁放开了以后还会有绿灯常亮。那原厂的话只有一个蓝灯，大家应该都知道像这种程序的话，大家其实可以去网上百度搜一下这个戴森解锁，会有一些教程然后大家可以免费的进行下载然后最主要的这个程序它是不能够正常使用吧，应该这么说。